在国民党基隆市党部主委吴国盛以及党籍基隆市议会前议长蔡旺莲议员和曾纪言、郑凯琳市议员陪同下，八月八号，国民党主席朱立伦以及国民党立委参选人林佩祥一行人先到七堵区信仰中心庆祭宫参拜妈祖，再转往市中心区的仁爱市场拜票，争取选民的支持。柯主席哈，最近也是很辛苦，也很努力。那我们大家共同的目标都是有一些共同的理想啊，就是主要第一个希望两岸和平，第二个台湾政治需要很多的改革。那国民党跟民众党可以一起合作来推动很多的政治改革。那第三就是要让这个社会很多公平正义的事情能够实现，把这些不公不义的事情一起揪出来。所以我们都是希望用共同的目标、共同的理想、共同的理念来大家一起来努力。那我想这个是我们持续会努力的目标。随后在市场管委会主委等人陪同安排下，特地享用市场里面享誉外界好吃的寿司，让身为父亲的朱立伦以及林佩祥和曾纪言等人一起度过特殊又愉快的父亲节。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